截至2025年5月初，湖南省共有2条高铁在建，并分别计划2027和2028年建成通车。第一条是邵永高铁，计划2027年底建成投产。连接邵阳市和永州市的邵永高铁全线位于湖南省内，是我国8纵8横高铁网中湖南通道的重要组成部分。线路北起邵阳地区邵阳站，向南经邵阳县至永州地区永州站。新建线路长 96.19 公里，其中邵阳市境内 43.4 公里，永州市境内 52.7 公里，分别位于邵阳市大祥区、邵阳县和永州市东安县冷水滩区境内，设计速度350公里每小时。项目投资估算总额 197.0 亿元，其中静态投资 183.75 亿元，建设期贷款利息 7.7 亿元，动车购置费 5.4 亿元，铺底流动资金 0.15 亿元。建设资金来自国铁集团、湖南省和银行贷款，出资比例分别为 9.05%、42.85%、48.10%。邵永高铁全线设3个车站，包括邵阳站、邵阳县站和永州站。项目于2023年12月底宣布开工，2024年3月底进入主体工程施工阶段，将于2027年底建成。届时将贯通湖南中西部地区，改善湖南省的交通布局，并向南延伸，通过规划中的广清永高铁形成湘粤第2高铁通道。第二条是同吉高铁，计划在2028年底开通。该高铁是一条连接湖南省吉首市与贵州省铜仁市的高铁，正线全长 52.102 千米，其中湖南省境内 33.158 千米，新建线路位于湖南省的凤凰县境内。整条高铁桥隧比 83.83%， 设计速度目标值250千米每小时。同吉高铁投资估算总额 93.02 亿元，其中工程投资 89.02 亿元，动车组购置费4亿元，建设资金来自国铁集团、湖南省、贵州省和银行贷款，出资比例分别为 16.38%、28.81%、24.81%、30.00%。同吉高铁新建线路起自既有张吉淮铁路凤凰古城站，止于同裕铁路铜仁站，沿途还新设铜仁北站，全线总共3个车站，湖南省境内为凤凰古城站。该高铁于2024年底宣布开工，计划2028年底建成，届时将成为连接沪昆高铁和张吉淮高铁的重要纽带，彻底打通铜仁高铁的断头路。